技巧。整款冬衣收纳中间长款挂衣区可以收纳十二件长款外套，冬季羽绒可以收纳加厚的羽绒服，六件挂进去也没有任何问题。长裤收纳三个的折子，十五件长裤可以轻松收纳进去。夏季 T 恤收纳三件 T 恤折叠好摆放进去，整整齐齐。毛衣收纳从秋季的毛衣短款挂衣区也可以收纳到十五件。